你好，我是陈凤馨，非常高兴在周末的时候呢跟大家聊聊天。过去这一周的这个期间呢，有一件事情啊，我想很多人如果关心台湾的科技发展的话呢，感受是会蛮深刻的。那么这个呢是英特尔的现在的执行长基辛格，他呢前两天呢参加 Fortune 这个杂志呢，他所主办的一个脑力激荡科技会议，哈 ，Brainstorm Tech 这个会议当中呢，他讲了非常直白的大白话，然后呢要告诉美国所有的人要知道说，哎，各位千万不要去补助台积电，千万不要去依赖台湾。否则的话呢，对于美国的科技发展来讲的话呢，它影响会是非常大的。其实基辛格讲的这些话，如果说你了解在美国华府的一些这个游说啊这个内容的话，其实它并不陌生。不一样的地方只是呢，基辛格呢，他透过了一个向大众演说的一个过程当中呢，把这些话用大白话的方式说出来。他第一个重点就是告诉大家说，现在美国的半导体呢，大量的依赖亚洲国家，尤其依赖台湾。对不起，这个是不牢靠的。他就说，因为台湾是一个不稳定的地方。台湾怎么不稳定了呢？他讲的当然就是两岸之间的关系紧张，甚至于举例，当然就是前几天大家记得吗？这个中国大陆的解放军呢，他有27架的军机来到了我们这个西南海域啊，那也就是我们的这个防空识别区的这个西南海域。其实这已经不是新闻了，今年以来或者是说过去这两年，那么中国大陆其实在西南海域的运作非常非常的多。早期的时候呢，台湾的军方呢，我们都会说这个叫做扰台。但最近呢，其实有一点点改口说，其实它主要针对的是美军。好，那不管说它到底是扰台也好，或者是美军也好，因为那个军机就在我们四周，所以呢，对于基辛格他用这件事情，然后去诉说台湾其实是一个不稳定的地区，从美国大众的角度来讲，它变成很有说服力。这件事情不是只有基辛格去说服大众很有力。事实上呢，在过去这一段期间，大家有没有注意到？那么从去年到今年，外资一直在卖超台北股市的股票，一直卖超。最近当然又买超回来了，可是呢，它的卖超总额度也超过了4000亿美元。所以两年加总起来，在台股卖超了将近1兆美元，其实这个幅度是相当的大。其实台北股市在过去这两年非常好啊，我们不断的破历史新高。其实现在呢，台北股市距离历史新高的18000点，其实距离也并不是非常的远。那外资，你根本就卖错啦！你怎么会这样不断的卖超台北股市呢？其实不是只有在这种短期金融操作的这一些外资在卖超台北股市，大家如果仔细去观察一下的话呢，今年以来侨外资对于台湾的直接投资，这就跟股市无关，它不是金融操作，它是来这边投资了之后呢，我要设厂，那这个一投资可能就是10年、20年、30年。各位你知道吗？它负成长30%，幅度其实非常的大。很多人都很吃惊说，怎么会这个那么样子的不看好台湾？那当然很多人就讲说，那这可能是受到疫情的影响，全世界都在衰退。 No， 不是的。事实上呢，根据联合国的统计，今年上半年，那么全世界的这种 FDI 就直接外资的投资其实是成长的，比去年同期是成长，而台湾是少数的连续两年衰退的地方。你认为这背后有没有这一个好像台湾在安全上面不够稳定的这一种印象所形成的投资决策？我们到现在没有办法很直接的一个一个去问说啊，你们是不是这样考量所以不来，这很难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做一个广泛的一个调查。但我觉得基辛格他其实呢，某种程度是用这种方式，用恫吓的方式，然后希望打击他的对手。好啊，那既然台湾不稳定，所以呢，美国政府也是啊，美国政府呢就邀请了台积电啦、神送啦，然后都必须要到美国去投资，究竟看管哈，就应该很符合你美国的利益了吧？基辛格说 ：“No， 台积电来投资很好，
三星来投资很好，但是美国政府，你记不记得拜登呢？其实他有一项半导体的补助计划，这里面有$500亿，所以呢，要补助这些半导体的公司。那现在基辛格在很努力游说的就是，你美国政府的这个半导体的投资不可以补助台积电，不可以补助神送。他那个话也是讲的再直白也不过了，但这个话你要仔细听，他其实在诉求的就是美国的民粹。他说，你会愿意说美国纳税人的钱拿去补助了外国的公司，结果呢，这些研发啦，这些税收啦，然后这些技术啦，通通被亚洲国家给拿走吗？你能够接受吗？这个话听起来是不是非常非常的诉求美国民粹？坦白说，你认为神送是自己想要去美国投资吗？你认为台积电真的是自己想要去美国投资吗？如果不是美国政府的压力之下的话，大家都很清楚的知道，到美国去投资，其实成本可能至少增加20%以上。那增加了这么大量的成本，如果你美国政府不愿意补助的话，谁会要愿意去当这个冤大头到你美国去投资呢？可基辛格的话是完全从美国民粹的角度然后出发去谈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啊，其实呢引起了科技界的一番骚动，这跟基辛格的他从上任以来的态度其实有很大的关系。英特尔其实呢自从在5奈米、3奈米的研发呢明显的落后，没有进度，它技术上面落后于台积电之后呢，那么英特尔换了一个执行长。那么基辛格他是属于技术出身的，所以他很明显的希望自己的技术上面呢能够赶快的迎头赶上。那迎头赶上的方法固然英特尔自己必须要加把劲，可是呢他可能采取的做法就是，那如果我能够把对手压下去，是不是我比较容易追赶上去？我觉得基辛格从他上任之后呢，他就很认真的在执行那一个打压对手，然后呢，让对手呢没有办法再往前进。我压着对手，然后往前跑，这是一种压着对手，然后往前跑的这样子的一个策略。这基辛格一向以来的这个策略。那么他的方法哦，从最近我们看到这个英特尔的一些做法，他的一方面又竞争，一方面又合作。可是基辛格在华府采取的所有的游说策略都是一个竞争策略，就是要告诉华府的这一些政治人物，其实台积电是美国的竞争者，而并不是合作者。那只有到他必须要可能比如说他有很多的先进制程做不来，所以必须要外包很多的业务给台积电，然后或者是说呢，他可能在这个欧洲啦或其他地区的这个扩展的过程当中呢，他才会收敛他跟台积电的之间的竞争关系。其实那一个压着对手往前冲是基辛格很重要的一个英特尔策略。这一点呢，其实就会使得台积电呢被推到了一个地缘政治上面的最前锋。其实我真的深刻的感受到台积电呢现在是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其实台积电做错了什么？他今天什么事情都没有做错，其实他是做对了太多事情了，他就是因为做对了太多事情，所以弄到他自己现在呢成为了被人家拔河的对象，拔河的对象几乎要被撕裂了。其实这点来讲的话，真的是非常同情台积电现在所处的处境，而我们成为台湾的一份子的角度来讲，就是更是感受非常的深刻。台积电当初呢，它在成立的时候，当初的创办人张忠谋所设计的这个商业模式，他就是看到了说，在半导体这个领域当中，最上面当然是这个 IP， 就是这个智慧财产权的部分，然后接着很多人去做这个 IC 设计，然后就是我把它设计出这个晶片，我设计可能都有很多的独门功夫，那么设计的人不见得懂得如何制造，所以呢过去的公司都是自己设计自己制造，那他把它拆解，你懂设计没关系，我来帮你制造。那因为我只做制造，所以呢我不会把你的设计的东西学了之后呢拿去跟你竞争，你就不用担心我会成为你的竞争对手。这是台积电当初呢独创的营运模式。
这种营运模式跟英特尔这一种啊，就是说我从头要做到尾，包括了我这个上面的 IP， 然后到我的 IC 设计，到我的制造，它就很形成了强烈的对比。现在证明了，就是台积电的这一套模式，它在制造这个领域当中的制程已经完全的领先，而且我认为英特尔短期之内，或者可以讲说可预见的未来5到10年之内要追赶上，其实都是非常困难的。那么台积电不是只有在它的营运模式对而已，因为做晶圆代工的也不是只有台积电。我觉得很重要的是呢，它很专心的将它的突破点不是放在压低成本，而是放在它制程上面的不断领先。这个选择也是一个很不得了的一个选择，因为那个压注是非常大的，就是我要去压注别人都没有成功的，我要压住我能够做的成功。事实证明，它其实在制程上面已经领先了英特尔跟三星这两个强大的竞争对手，所以能够使得它现在在全世界然后占有非常重要的一席之地。成功了之后呢，因为台湾政治上的弱小，就使得台积电呢可以成为被拆解的对象。台积电的创办人张忠谋曾经公开说过，他认为英特尔现在已经不是台积电的竞争对手，他认为台积电主要的竞争对手其实就是三星。三星其实也是一贯的，就是上面有 IC 设计，然后有制程，然后甚至于他更加的一贯性的是他还有使用他的晶片的最终的三星产品。那么他重点不是放在他是不是一贯或者他有晶圆代工，它重点是放在因为三星在制程上面的专注往前研发的这一种吃苦耐劳的精神跟台积电是很像的，所以呢他觉得三星会是台积电很重要的一个对手。那当台积电他很认真的还要努力的让他的技术不断领先，因为这是台积电唯一的优势，他的和氏璧就是他的制程不断的领先对手，但是他现在必须要分心去各地设厂，然后去思考说我要怎么样子才能够满足各国的政治需要。可是三星不同，三星有一个韩国政府很认真的做他的后盾，那就是今天三星所做的所有的决策是跟韩国政府紧密的结合在一起的，要符合三星的最大利益。台湾现在的问题是我们到底能不能好好的保护台积电？当然美国是一个很大的市场，但它不是只有美国这个市场。如果今天它非常的重视美国这个市场，而美国政府内部又有它的竞争对手要求美国政府必须要甩开台积电的话，请问一下台积电究竟该如何的自处？台积电并不想要参与政治，但他现在被迫成为地缘政治上的风尖浪头，政治可不可以好好的来保护台积电？今天呢，英特尔其实已经用了他的大白话，然后呢开始宣战了。但是台积电现在除了选择回避之外，他还能做什么呢？这是我们今天呢想要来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课题。非常谢谢大家的收看，我是陈凤馨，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见，拜拜。